来看国立中兴大学研究团队设计出一款信号真强的晶片，可以当来分析光谱。这个技术会当应用伫检测来看病毒敢有变种哦，嘛当用伫一寡生医的检测，是领先全球的发明，嘛受到国际期刊的报道甲肯定。到要检测检体放伫咧玻璃片顶端，搁放入去仪器内底，分析出无共的光谱，靠的就是顶头的晶片。中兴大学研发团队表示，这种晶片透过表面的电场效应，会当提供3D 热点加较稳的电场强震。透过散射，甲检体产生的光谱变大，就会使分析出检体的性质甲结构。我们用特定的光谱照下去，它有一个特定的讯号，检测的时候它的那个身份证。好，所以按照那个身份证，我们只要确认身份证，就可以找出这个东西。那不需要再个别去找所谓的抗体抗原或者其他的东西来标定。研究团队表示，以检测病毒做例，因为若要了解变异，就需要收集抗体跟抗原，这过程真复杂个了时。即马利用这项系统甲晶片，会当透过病毒产生的特定信号，收集光谱数据比对分析，知影相关的生物分子。未来也可以当扩大应用伫农业或者是生医方面。不只用在病毒，我们更简单的用在农业、食安，甚至现在的水产。我们都可以做，从一片叶子里面，如果15种农药，我用一个晶片就可以把它带出来，这就是条码厉害的地方。中兴大学表示，这项技术的扩大应用，佮加上相关资料库的建立，会当缩短检体检测速度，也会当即时比对。这毋但是全球头一摆学术发表，即马嘛有登上国际期刊。记者综合报道。